回春丹中国台湾说惹怒歌迷，演唱会专场便大型蛇鱼现场。独立乐团回春丹以这首《鲜花》红遍大江南北。二号他们首度来台北 Legacy 开唱，不过却因为他们来台前在天文写下从广西到中国台湾，明天台北开炉见，引起台湾人民怒火。回春丹在演唱《鲜花》的同时，场外民众还大合唱告五人的《披星戴月的想你》，因为两首歌旋律相似，借此来表达不满。网友分享场内情况，台上的人抢他们的，台下的人还是很捧场，欢呼大合唱都没少，惊呼难道这就是音乐归音乐，政治归政治 ？But 来到最后大合照环节，来一张亮亮的合影吧。的示威民众早在音乐厅出口等待回春丹表演完整面对决。原定回春丹四月六号将于台湾暨公演，眼看事件延烧，主办单位二号宣布取消回春丹的演出。对于今日中国回春丹在网络发文造成的困扰，深表遗憾。我们希望除了音乐，至少还有信念。对此，网友开酸回国单，整栋退租租不出去了。今早六级大地震，回春丹应该不敢再来台湾了。谢谢大家。